站板工厂陷入火海，还不时传出爆裂声，消防人员绷紧神经以水柱灌救。厂区内还存放化学溶剂，消防人员赶紧协助厂方移出。站到边仔的，拢徛伫上边仔遐，拢徛伫上边仔遐，徛到上高标边。个紧邻隔壁还有厂哦，那个一大堆的木材堆，木材堆蛮多的哦。目前有四五线水线直接在防护当中。这起火警发生在13号晚间9点多，一直到半夜12点，火势仍未完全消灭。消防队出动27车、57人借力救援，慈济志工送来福贵床。救灾的消防人员都坐在地上，然后我们就很不舍，就赶快说：“那我们有福贵床，就我们就赶快启动那个师兄把福贵床带过来。”所以我们又带了5张的那个福贵床到现场。让那个消防人员可以休息一下。火光窜天，延烧面积超过600平方公尺。抢救任务延续到隔天清晨，传出一位消防人员热衰竭送医，志工也前往关怀。至于起火原因，还有待调查。大爱新闻台南综合报道。彰化县深港。